主板就是刚才我们从用户家拆回来这个美的的主板，上电之后，实体机不工作啊，没有电，不通电，这个板子我就拆下来，咱们看一下啊，电源管理芯片已经炸掉了，这个 NTC 呢也炸了，那这种主板像这个芯片炸的，怎么去判断这个芯片型号啊？有什么办法没有？其实办法是有的啊。咱们可以翻过来看一下这个芯片啊，先看清楚它的角位。那么这边画圆圈是一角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5、6、7、8，5、6、7、8角是翻过来再看一下啊。你看5、6、7、8是连在一起的，接的是 D。那么这个角，这个几角1、2、3、4，四角，其实说白了是第三个角啊，第三个角。那么这个第三个角是接的是300伏供电，然后这个第二个角，你看。第二个角这边接了个电容，这边接了个电阻，然后接了个二极管，这个是2次供电。咱们再看第一个角直接跨过去接的是光耦的这个角啊，接的光耦，所以说一角是桥压角，二角是2次供电。好，这是咱们要掌握的一个信息。咱们也可以通过母宝去找这类似的主板，然后放大看这个芯片的型号，对吧？那么咱们就要找到和这个芯片相似的一个。好，咱们看一下这个啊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 TY279的，279你看5、6、7、8接地，一角接光耦，一角接的是光耦，对吧？然后二角2次供电，四角接300伏，符合于这个，所以说这个呢就是279啊。那么279像278、280。左邻右舍的它是可以代换的啊。咱们先把这个芯片拆的，咱们看还有没有短路的，让咱们整流桥有没有损坏。好，咱们先拆芯片。芯片拆下来我们量一下啊，如果说你不知道这个交流输端，找这个供膜电感就行啊。这个我仔细看了一下啊，这应该有个保险，烧的都没了啊。保险都找不见了，应该好像不是炸了，它起码有个炸的角应该对，它有个角，现在连角都没了，所以说直接找到这个供膜电感，测这个供膜电感两端就行了啊。你看短路了啊，也就是220也是短路状态啊。这个时候咱不能装芯片啊，咱起码把短路要判断完了才能装。咱们再测试4个二极管啊，看已经通了啊。这4个二极管已经通了。好了，咱们把这个二极管也拆下来。咱们现在所有的元件换好了啊。整流桥4个二极管换了3个，然后电源芯片我现在用的是 TOP 的278的芯片，278、279、280这3个是可以代换的啊。NTC 也换掉了啊，现在我们给它上电，看一下能不能正常啊。好，上电。好，继电器已经响了啊，蜂鸣器声音也听到了，这个主板咱们就完美修复了。记住，咱们这种芯片炸的，咱就按照我刚才说到的2种方法啊，都可以找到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